重庆晨报报道，大学城安装安全套发放机，刷身份证可免费领取。可能一说到这个话题，许多人会脸红。昨天中午，重庆大学一名男生走到大学城西街的一台计划生育药具免费发放机前，拿出自己的身份证，简单操作之后，他从取物口掏出一盒安全套放进手袋里。据了解，这种自助型的计划生育药具免费发放机于9月下旬出现在西街入口附近，包含安全套、栓剂、药物等等3种寄生用品。那么每2周内，学生可凭身份证免费领取一盒安全套，多的时候每天有几十个人来领取。徐平是大学城西街博客眼镜店的店员，这家眼镜店就在西街1期的入口处，而在眼镜店前就摆放了这台机器。这机器啊，粉红色边，高是1米7左右，就像个自动售货机一样，看上去也挺时尚的。从昨天上午十一点到下午2点呢，只有2-3个男生前来领取晋升药品，而几名女生逛街时，朝着这台售货机看了几眼，便捂嘴笑着快步走开了。我说了，很多人还是对这种话题，叫敬而远之，或者叫避而远之，其实大可不必。我还是那个观点，未雨绸缪总比亡羊补牢要好啊。